Leo 聊世界，天天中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亚美尼亚人对上乔治亚人，在一场比赛是漫游战士杯二的金色山丘。这场比赛地图呢非常特别，是跟这个淘金潮很像的地图。那中间呢一样有这个河道，所以这个很适合打这个海陆混合的开局模式哦。好，那这张地图呢一开始是有游牧登场形式哦，所以双方一开始要拉村民哦。找到这个牧区哦，然后赶快去捕下伐木工，或是找出野生动物去吃第一头猪，然后让自己不断村，然后赶快捕下第一艘渔船的流程哦。那这边会有做法，三 T 是一盖好，射完猪之后再去捕下这个海滨渔群的第一个码头。啊，这个流程的话也可以让确保自己不断村，而且射击野猪的速度也比较快。因为在《世纪帝国》前期来说，一只村民跟两只村民去击杀野猪的速度会很有很大的差别，所以一开始会比较建议先把猪搞定了再去做其他事情。好，麦克这边 TC 盖完马上就要补一个房子，怕这边卡人口。好，猪不先杀，有羊哦，哪时候捡到羊了？他已经捡到了，这个地图晃晃没有看到他的猪。好，那就不用担心会断肉的问题了。好，那现在呢直接按出 4TC 不是 4TC 四个村民，然后补了一个房子一个码头。好，这个就是非常标准的游牧海局开局模式。那现在 Viper 没有开始吃肉有点危险哦，在这里待会有可能会有点小小断村吗？好，看起来不会，好，看起来不会，这里已经盖好了。好，两个人伐木很早期哦，就可以看到这个码头第一艘渔船就要登场了。路易斯这边哦，才刚拍上码头而已，这个两边的流程却看得出来，细节上哦，这个有经验跟没经验的选手就会差很多。光是前面这个经济差距的配置哦，就会影响到他后面的渔船出现的时间哦。哇，看到这边渔船已经到了80%。路易斯这边才 30%， 差了 50% 的制造时间啊，所以这个细节啊，《世纪帝国》就是一个疯狂细节累加的游戏，非常刁钻啊。好，这边野猪射倒，直接吃掉。OK， 那现在 Viper 继续打正常的路线，开始捕鱼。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文明哦。Viper 这边的文明特性呢，是打这个骑兵路线比较有优势哦。他的莫纳斯帕呢，每七只都会加一点伤害哦，最高是28只加4点伤害。那他除了骑兵路线呢，也有大肉马，而且马弓也可以稍微拿来用。虽然没有拇指环，但有血人战术，也可以搭配这个马弓去做压制，或者是后期配上枪兵做组合，也算是一个不错的选项。那么接下来介绍一下路易斯选择的文明是亚美尼亚人。亚美尼亚人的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工兵单位是这个复合弓箭手，可以无视敌方的铠甲进行攻击的。那亚美尼亚人呢，他的白血剑勇也是比较有名一点的。费雷特斯点下之后，剑兵勇士加31血哦，非常的可怕。白血剑勇数量一多起来，真是打不完的。那亚美尼亚人骑兵路线呢是比较弱一点的，虽然没有大肉马，也没有油彩，也没有三级马铠，但是他这个升级其实跟波兰的重装骑士是差不多的。所以在一些特殊情况下来说，亚美尼亚人可能还是要多多靠自己的这个重装骑士去打出优势来。但这张地图是海陆混合土的关系，所以亚美尼亚人可能会以打海战为主，因为他的弩炮战船呢可以多一个箭矢伤害，额外的箭矢，所以亚美尼亚人在海战是非常强的。再加上他的银冠西里西亚舰队可以让他的爆破的船增加这个爆炸的范围也是非常可怕的，还有这个投石车战舰也可以增加射程。整体来说是一个海战文明非常强大了，也有人说现在的海战文明来说它是海上霸主了，我觉得也不是这么夸张，反正是我有点认同了。毕竟重型爆破船可能很熟悉海战的玩家也知道是非常关键的一个单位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Viper 这边是城堡时代，封建时代点下去，应该是没有考虑要打直城，还是要打个封建打海。那 Viper 应该还是会以火战船为主，那亚美尼亚人可是以战舰为主哦。好，这边管是打火战船，亚美尼亚战船开始补。那这边一级射哪时候能点下就很关键了、
这里如果要用三码头去补战舰的话，通常这个时间点也没有办法点下兵工厂，所以只能用这个战舰数量累加去压制敌人。但是这个打法也是前期最难挡的，我反而是觉得不早点点下兵工厂的一级射，反而是三码头打法才是最凶的哦。好，可以看到虽然没有一级射，但是这边打渔船已经很痛，直接集火三次就是一艘渔船，所以这个数量大于一攻哦，非常的麻烦。而且待会码头的战船会一直出来，那待会数量一成型 Viper 就很难守了。那 Viper 这边是野了一个射箭场跟军营，还有马厩。 Viper 的海战只是跟你拖时间，以拖待变，实质的进攻目标是你的陆地。路易斯要是没看到会崩哦。好，落马来了，先打残血，残血的往右走，好，再卡一下位收掉。 Viper 这边为了卡位损失了一些落马血量，但是不是太大问题，工兵过来，路易斯要吐了，怎么办？红兵来了，要不要插箭塔？是我就插了。好，右边这里渔船全部爆开， Viper 的渔船全部损失殆尽，海战的部分应该结束了。好，这里补一个箭塔。好，这不补箭塔真的没有生存机会。好，应该射不死。Viper 现在后面的落马努力输出，希望可以打破。好，箭塔盖好，工兵拉走。Viper 前期打得很凶啊。好，这里继续打房子。哎呦，又射倒了一只村民。Viper 现在打得非常非常漂亮，一级射已经点下。路易斯现在海战部分没有再继续补战船了，渔船的部分则是补了很多，到了七艘渔船。那这边路易斯就要赶快拿到自己的海战优势，去补下更多的肉才行。那现在 Viper 要打的话，可能要考虑补箭塔。哎，有补箭塔在下面，但是好像挡不住这里大量的兵力，弓箭手数量其实并不是那么的多。好，这根箭塔建好， Viper 箭塔也掉了。 OK， Viper 这边要考虑要不要挖个石头了呢，说明再拉个一只。现在 Viper 说明书是领先状态，但是渔船是没有的关系，所以现在路易斯经济也不一定会比较差。这样看起来路易斯现在经济是差了200多资源，但其实并没有影响的这么的深刻，只要渔船再继续补起来，那待会差距大的可能就是 Viper 了。好，那路易斯现在要怎么防守呢？哦呦，这里又抓了一只村民，啊，那就不好说了， Viper 经济可能又要领先了。好，现在想要全境封锁。好，但是 Viper 很尴尬，是工兵打到右边直接被战船射穿，完蛋，海上的攻击有点痛。路易斯在右边早就已经布好了防线。好，左侧的地方，这里看能不能挖出石头来了。路易斯这边石头挖起来， Viper 只是点下了品种跟马凯，看来是打算直接落马里面继续砍个一波。好，工兵这边继续射。那路易斯为什么要挖石头呢？因为他这里不挖石头的话，就没有办法守住更多的资源点。虽然现在有海域的优势，但如果没有办法继续插进塔，他有可能会被 Viper 控在这里控个一辈子啊，甚至连木头都很难挖。但现在这边是决定要补一个四级，而不是射箭场防守。路易斯这边的想法是，我要直接直城。好，这边先靠买卖升直城，待会用工程器制造所反制 Viper 的工兵。那现在暂时就是用箭塔去挡下这些工兵跟落马的伤害。好，石头插三放一下，一二七可以再补一根了。要补在这里吗？还是要把这个房子低了补这个位置呢？现在箭塔这根位置相当重要、哦、好，直接把箭塔补在了下方。 Viper 并没有意识到他过来盖箭塔了。好，现在经济的部分， Viper 准备升到城堡时代，路易斯经济还差了一些。好，这边落马要冲进来，有一级马凯的关系， Viper 可以直接硬打，反正箭矢伤害不是那么痛。
这一波直接硬吃，可以打掉非常多的村民，但是没有一公的伤害的关系，伤害还是差强人意，并没有打死任何一只村民，全部的村民残血跑了回去。哇 ，Viper 这一波漏嘛，有点惨，这个箭矢伤害射了很多啊，但是有点射不穿。路易斯这边捡下了城堡时代升级，两边时代升级其实差距不远啊。所以说前面有这个捕鱼优势哦，是非常重要的事情。但 Viper 经济上现在还是没有落后，反而是越来越领先了，来到了1200资源啊。路易斯这边一直被迫收村，所以现在经济好不到哪里去。到了城堡时代，路易斯还是得靠工程器去防守，甚至可以考虑走这个弩炮路线啊。之前 Viper 有玩过亚美尼亚人重骑弩炮打法。玩亚美尼亚，玩工程器哦，还没有工程师哦，却还打赢了啊！这就是 Viper 最可怕的地方，不按理出牌啊！这种选手是最让人头疼的啊！你永远不知道他出的下一步是什么事的。好，那上面这个小弓还在持续骚扰 ，Viper 的工兵已经剩下三只啊，没有再继续打算要走工兵了吗？哦，走马工 ，OK。小智牙马工路线，然后 Viper 也按了一个强化教堂，这个很有可能是要来按强化教堂，是要按战斗祭司啊，用战斗祭司去给压力。结果这个洞没有补起来，村民又要被暴打一波，这里残血直接死去。Viper 这边有轻骑兵升级的关系，肉马现在伤害非常可怕，这波想要直接砍穿路易斯，但是肉马直接顾到城镇中线伤害，直接倒地，后面的瞭望塔也在输出。虽然这一波输出让肉马的血量掉得有点快，但是肉马还是砍掉了非常多的村民。这一波 Viper 已经拿到了13杀。好，残血再拿下，哇，还有一只残血。好，这是拿到了14只村民的优势。那这样砍起来 ，Viper 就不算太亏了。好，打到了一些优势之后 ，Viper 转出了城镇中心，准备开农。好，但是岸边现在开始受到了这些战舰的骚扰，有点麻烦。好，僧侣并没有马上按，这边可能要转一般的僧侣哦，而不是战斗祭司了哦。好哦 ，Viper 是乔治亚，没有战斗祭司。好，不好意思，更正一下，那 Viper 不会有战斗祭司，看反了，看反了。好，亚美尼亚人现在僧侣可以先按个一只，挡下这里的马弓哦，趁马弓数量成型之前。好，亚美尼亚人反而是按了一些骑士，稍微挡一下轻骑兵。那 Viper 这边并没有要大举进攻了，反而是开始有点转农喽。好，他这边虽然看到对手盖了一堆东西防守，但自己也没有打算要继续猛攻下去了。看到骑士的出来，反而是先选择了控制了中间的矿点，补下了一个城堡。好，这里渔船过来，结果两只僧侣来不及招降，可能要死光，这个来不及招了吧？哦，剩下一道时间，最后招降到了这一只斥候骑士再过来，但是 Viper 已经把支援点给围好了吗？这里有个洞 ，Viper 你怎么没有围起来？尴尬。OK， 再继续补洞。好，骑士想要再继续里面骚扰，但是里面有只骑士的关系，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应该还是能盖好。Viper 这一波打得有点紧张，后面僧侣还是倒地了。好，骑士拉过来解决一下。哇，罗马还是被砍死，僧侣出来招降，来不及招。好，点下了跟踪技术。好，此战过后 ，Viper 现在是。我觉得还是很有优势啊，经济已经来到了3000资源点啊，3000资源啊。好 ，Viper 这边点下了莫纳斯帕。好，这个招降看一下，要躲一下战舰，结果直接滴了两只骑士。好，一只骑士我都不想给，虽然刚刚那边只有一只骑士会被招，但是决定直接双低，就不用去麻烦后面待会的控兵问题，还有这个战舰被招降的问题。好，现在先稍微试试了，这边城镇中心的血量掉得有点快，待会在后面有一波小小的莫纳斯帕的突袭战术，但后面有僧侣出来可以招降，招到了一只。
OK， 然后再把声音收出去，再放出来继续招降。好，又招到了一只莫纳斯塔，好漂亮，两只莫纳斯塔成功招降。好，那现在后方的大学已经补下了，那待会就可以直接升城堡时代了，啊，帝王时代。那 Viper 这边帝王时代没有打算先补，反而是先点下了斯万塔啊。这个斯万塔点下有可能是要打箭塔塔攻吗？它可以增加箭塔的攻击力两点啊，然后又可以让这个箭塔获得扩散伤害的效果。应该说把输的箭塔变成弩炮塔可以串烧啊，这也是乔治亚人箭塔比较可怕的地方啊。如果是工兵来的话，就很可能直接射排一倒的工兵。好，这个城市中心直接放弃给对手。乔治亚补下了一堆强化教堂在农田附近，可以增加这边的采集效率哦。好，这边帝王时代还有一分钟， Viper 还没有点下帝王。亚美尼亚人巨型投石机待会要出关，好，直接用城堡射倒一个瞭望塔。Viper 这边突然开始想要打海战了。哎，那如果这边打海战的话，局势会有变吗？啊，我们来看一下。好，这里继续补下一个新的箭塔。那是巨型投石机准备登场。好，开拆，投石车战线也出来了。开始砸，这个伤害很高。先拆掉了一个瞭望塔， Viper 的帝王时代还有两分钟的时间。下方有村民有动作，这里想用运输船运过去。 Viper 有想法，但是已经运了一波，但是被两只莫纳斯帕给抓到，有点可惜。这一波的多线进攻被对手的招降到的莫纳斯帕抓了个正着。好，城堡也马上要被拆掉， Viper 现在有点尴尬，但村民数现在是非常领先的，95-63，村民差距30村已经来了。结果一登陆又被莫纳斯帕给抓到， Viper 这一波的多线进攻有点失策了，失策了。好，这里枪兵赶快按，先赶快把一些莫纳斯帕送上岸。路易斯有看到你想登岛。军塔来不及射掉这个渔船，直接盖在你的城镇中心脸上。好，这里城镇中心爆掉，后面马上补下了一个新的城堡。好，补两根。但巨型投石机也已经拉了过来，现在Viper在下面的进攻还是成型了，马就开始在补。那路易斯很希望可以拿下中间这个地带的黄金跟石头。好，点下了水车模仿，增加一下盖城堡的速度。OK， 这个城堡就是盖好了。好，这里村民可能要死很多哦，没事没事，躲掉了。很下方这里有非常多的莫纳斯帕跟骑士，想要尝试突破防守线，但其实这边是可以溜进去的。好，圣女招降，又再次逼退了 Viper 的莫纳斯帕跟骑士。这一波 Viper 两个洞城堡应该可以撑一阵子，刚刚好像有看到点砖瓦技术，好，有点砖瓦技术。好，这个僧侣要倒了。好，下方的目标还没有成功突破， Viper 这边还是会再尝试继续往前走才对。好，僧侣再次招降逼退。哎，结果一个回头拉轻骑兵过来，想要处理僧侣，后面的骑士可以开始跟上了吗？这个城镇中心没有太多村民，射骑士其实不太空。中间的巨型投石机也在努力的反击当中。小智亚双洞城堡造巨头，速度非常快速。后面轻骑兵开始装到村民。
路易斯尝试把这个洞口给补起来，但是家里已经被溜了一堆骑士进来，经济有点难受。这一波被抓到了，路易斯现在村民数掉的有点快，剩下69村，艾普的村民数还在往上。巨型偷袭正面进攻，路易斯来到了四个巨头正在攻城，下方这个城堡可能会被拿掉，但是前方有骑士过来尝试截掉巨型偷袭，这里五台巨头还是拿掉了 Viper 的城堡，但是这面的骑士还没有被解灭，这面的巨头又要被拿掉一台，第二台、第三台一续拿下，现在村民也被戳烂，后面骑士最后打到了一刻，现在亚美尼亚人村数只剩下59村， Viper 村数已经领先了快要一倍，资源量来到了13000多、14000的资源。路易斯现在经济大炸裂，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Viper 拿下比赛胜利。哇， Viper 打的算是非常非常的好啊，只能说他的多线跟想法战术执行哦都非常到位哦，虽然弃了海丢失了鱼，虽然有点压力，但是后期呢还有靠这个前期的落马加上小凤的骚扰也赚到了一些村民，那加上城堡时代虽然没有大规模的进攻，但是经济已经拉起来，对方路易斯是打一个双 TC 速地网的一个流程，虽然成功拆除了这边的城堡还有投石的战舰做出了一些效果，但是 Viper 转出了海战直接把海也烧光了。整体来说 Viper 的战术并不是那么单一，而是会视情况去调整自己的战术，并不是说我放弃了海就代表我这一局就一定会不会再打海，这算是非常弹性的思维啊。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记得要刷订阅。我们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